端午节一定要吃的8道家常小炒菜。最后一道好吃到跺脚。第一道，锅中倒入1碗冰糖、1碗长江水、1勺食用油，开小火慢慢熬，熬至起大泡后倒入开水，这样熬制的糖色色泽红亮不发苦。锅中不放油，直接倒入五花肉，开中小火慢慢煸炒出油脂，这才是红烧肉粉而不腻的关键。然后倒入葱姜干辣椒、八角桂皮和香叶，调味加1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适量蚝油，再放1勺炒好的糖色，翻炒均匀，然后再倒入半瓶啤酒，去腥增香，再加入适量开水，盖小火炖60分钟，最后放入鹌鹑蛋、1勺盐，开大火翻炒均匀，收浓汤汁，再撒上1把葱花即可。这样做的红烧肉粉而不腻，软烂又入味，喜欢您也给家人安排起来吧。第二道，注意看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大黄土豆做法，酒店里一份要168，自己在家做成本只需要几块。首先把新鲜的土豆切成狼牙刀，用这个狼牙刀切各种的青菜和水果，都很漂亮。您看是不是瞬间提高了一个档次？锅中水开，放入土豆，烫30秒，捞出控干水分，再打入2个鸡蛋黄，用我的左手抓拌均匀。锅中油热，放入土豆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能让我高兴一整天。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感谢您啊！开大火把土豆炒至8面金黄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放入提前切好的洋葱丝和小葱段，只需要放入1勺椒盐粉或者烧烤料，开大火翻炒几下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椒盐土豆新吃法，焦香四溢，外酥里糯，特别适合老人和孩子吃。感兴趣的朋友收藏起来，做给家人尝尝吧。第三道，真没想到蒜苗炒双菇竟然这么好吃，还特别下饭。不信你往下看，香菇切成厚一点的薄片，白玉菇切成段，蒜苗也切成段，水开倒入配菜，焯烫1分钟捞出，油热下梅花肉，翻炒至变色，加拍蒜小米辣，少许老抽，1勺料酒。我每天都会分享家常美食，您就留个关注呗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炒香后倒入配菜，调味加盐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最后大火翻炒2分钟即可出锅。蒜苗这样做一上桌就会被抢光。第四道，大家注意看，把茄子切成丝放在锅里蒸一下，做出来就是老人小朋友都非常喜欢的美食。1块钱买的茄子先切丝再切片，锅中水开上锅蒸10分钟，碗中打入5个我刚下的蛋，给它快速打散。我每天都在分享简单的家常美食，就麻烦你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蒸好的茄子加蒜末、青红椒丁、盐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倒入鸡蛋液，给它搅拌均匀。锅中油热，倒入茄子，刚下锅不要去动它，先让它定个形，再给它翻个面，煎至2面金黄，撒上葱花就可以出锅了。哇，真的太香了！告诉我，你学会了吗？第五道，只要家里有电饭煲，就能做出这道经典美食。做法简单，一看就会。先把鸡清洗干净，用开水烫一下鸡皮，这样可以让它更好的上色。然后把水倒了，放2克盐、50克生抽、15克老抽上色，里里外外涂抹均匀，腌制1个小时入味。配料准备小葱、洋葱和沙姜，把它们分别切小一点，再放进电饭煲的内胆中打底。腌好的鸡放进去，剩余的料汁也倒进来，不用放水，直接放进电饭煲里就可以煮了。按煮饭键煮35分钟左右，煮的过程就已经闻到了浓浓的香味。锅里剩下的汁水留着还有用，把鸡肉砍小块装盘，然后把料汁淋在上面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葱油焖鸡鲜嫩多汁，软烂入味。学会了你也点个赞，收藏做起来吧。第六道，学会这个炒合菜，3碗米饭都不够吃，1周吃8次都吃不腻。今天我就把做法分享给大家。煮好的粉条放食用油，老抽搅拌上色，锅中油热放3个笨鸡蛋炒熟盛出备用。我每天都分享一道家常菜，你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加葱姜蒜小米辣炒出香味，放入绿豆芽给它炒至断生，下入粉条、鸡蛋、韭菜，调味加盐鸡精、蚝油、生抽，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炒合菜简单好做，营养又好吃，你也赶紧试试吧。第7道，饭店的酸辣土豆丝为什么那么好吃呢？那是因为他们的放料顺序是有讲究的。今天我把30年厨房经验分享给大家。首先选用这种黄心土豆，切土豆丝不需要那么细，最主要的是粗细均匀就好。再用清水清洗掉多余的淀粉，水开下入土豆丝，加入醋后，醋中的酸性物质可以与土豆中的淀粉发生反应，所以土豆丝才会更脆。锅中葱蒜辣椒炒香，顺着锅边淋入1勺香醋
一勺生抽激发香味，这是土豆丝好吃的关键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怕会对着屏幕悄悄的点赞，这种人最可爱。调味加盐鸡精，白糖提鲜，再放青椒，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想吃你也试试做吧。第8道，今天分享一道家常美食，比肉都好吃，主要是做法还特别简单。先把平菇撕成小朵，水开放入平菇，焯水9秒捞出备用。油热放入鸡蛋液翻炒至定型，另起锅放入蒜片、小米辣、青蒜。我每天都在用心分享各种美食的新吃法，你就留个关注吧，方便以后想吃还能找到我。翻炒至断生，放入平菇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，翻炒3、4下。炒好的鸡蛋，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平菇炒蛋比肉都好吃还下饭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